着我们不再怕黑暗，屋顶照明新家。兄弟，最宝贵的护身符。张丽他哥来看他了。你好，我们给张丽来个惊喜吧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一个机械兵在我身后紧紧地抱住我，身体不能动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我啪的一个劈腿。怎么是你？快到我房间去。哎呀，下次可不能随便惊喜了。哥呀，你看一来也不说一声。哎，不说了，有药没？小心！啊！符，我的平安符！师傅给的，被踩了就不灵了。什么符？护身符啊！师傅说给我保平安的，你怎么不注意一点啊？哎呀，真是的，谐音。能不能擦掉啊？哎呀，师傅啊，师傅，对不住啊，对不住，都是我哥的。哥，哪儿去了？塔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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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牌。大人，抽这牌的意思是？预测的原理你们不懂，这是塔罗抽牌预测法。抽出了一张愚者牌。愚者是啥意思啊？说明有蠢货会自动送上门来。难道说是他？就算他不是天罡星盘，肯定也跟天罡星盘有关。上，逮住他。说，你跟天罡星盘什么关系？没关系。胡说。没关系，我的塔罗牌怎么预测出跟你有关系了？不知道。大人，我建议还是拷打吧。住手！星甲战队真的出现了！你们这帮家伙居然敢伤害我哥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！塔罗，塔罗，一大堆的卡牌攻击！连续暴击！我的肥牌啊！哎呀，天佑大人，别着急，让我来给你们新的死。
王牌。多谢了，不过还是留给你自己吧。看我的幻星全雷打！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为了老哥，拥抱怪！哎呀，还没完呢！拥抱摔成二，双倍感觉，成倍算数。可恶啊！天佑星大人，是时候让他们见证你真正的实力了。天佑星神策，百分百达成！召唤星甲神兽，星能幻星，星甲召唤，星甲师。塔牌围墙，看我的巨熊冲击！塔牌宝剑，看我砍砍砍！看我的雄狮扑击！没想到他的宝剑这么强，我们合体对付他吧！好。战神星甲斩金行，斗神星甲斗金行，过两招吧。这是我的新发明，斗神猛锤。我的塔牌护盾依旧很强悍。星王斩，远古隐者隐藏。什么？你们激怒本大人了！看我的必杀技，元气塔罗阵！投你，斗神，瑞星拳！我的预测里没有这个结局啊！